这里是王二说，与您分享读书知识观点。如果喜欢我的频道，请订阅和点赞。新冠病毒已经在地球上肆虐半年多了，许多人的生活被彻底改变。人们关心的是什么时候能回到新冠之前的生活。然而，世界已经不一样了，我们还回得去吗？其实，这不是第一次瘟疫改变人类的生活，也不会是最后一次。历史上，瘟疫曾经深刻影响人类社会，可以说，没有瘟疫，世界就不会是今天的样子。引起传染病的病原体早在人类出现以前就已存在了，例如在美洲史前人的干尸上就发现了多种传染病的痕迹。尽管如此，历史学家相信，传染病大流行则是人类进入农业社会后出现的。疾病的大规模流行需要病原体不断找到易感染的新宿主才能持续传播，否则要么随宿主的死亡而死亡，要么随宿主的痊愈而消失。在人类还是分散的小骨狩猎者和采集者时，传染病要流行起来相当不容易。大约12000年前，人类进入农业社会，定居下来，形成村庄、城市，驯化动物。这些变化的代价之一就是新的疾病。随着人口密度和数量的增长，人和家禽家畜的密切接触，人类成为许多致病菌的合适宿主。定居和人群间的密切接触，使用各种交通工具，都为传播疾病提供了新的机会。第一个有关瘟疫的记载发生在雅典。雅典与斯巴达的伯罗奔尼撒战争开始的第2年，即公元前430年，雅典遭受了一场瘟疫，造成近1/3人口死亡。瘟疫使雅典社会动荡不安，力量削弱。战争的指挥官、雅典最高统治者伯里克利也死于这次瘟疫。之后，在公元前429和427年又爆发了2次瘟疫。这场战争最终以雅典的失败而告终，雅典从此结束了它的黄金时代。后人根据当时的记录推测，疫情的原因可能为斑疹伤寒、猩红热、腺鼠疫、天花、麻疹等等。中国古代很早就有疫病的记载，瘟疫经常和气候变化、战争等一起参与了许多历史事件。例如，东汉后期是一个小冰河期，从汉灵帝末年开始，整个三国时期，大大小小的瘟疫发生过20多次。其中规模最大的一次发生在建安21年，也就是公元216年，从冬天持续到次年春。曹植在他的《说疫记》中描述了当时的惨状。从记载看，很多次疫病都是伤寒。医圣张仲景记载，他家族中200多人，建安以来2/3族人死亡，多数都死于伤寒。从汉末大乱到魏统一三国之前，全国人口从繁荣时期的5000万减少到600多万。除了战乱和饥荒，瘟疫也是一个重要原因。鼠疫可能是人类历史上最可怕的瘟疫之一，世界范围内曾有3次大流行。第一次即通常所说的扎什丁尼瘟疫，公元547年，瘟疫在东罗马帝国的首都拜占庭及今天的君士坦丁堡爆发，整个帝国人口减少了约1半，国力大损。扎什丁尼大帝的罗马帝国复兴梦因此破碎。瘟疫流传到地中海沿岸地区，在随后的半个世纪内几度复发。第二次即著名的黑死病，1346年，鼠疫在意大利爆发，至1353年，造成欧洲约2500万人死亡。在随后的15到17世纪又几度卷土重来。14世纪的鼠疫造成1/3以上欧洲人口死亡，许多繁华的城镇成为死地。灾难中，无助的人们总是想找替罪羊。和基督徒格格不入的犹太人首当其冲，成为受迫害的对象。据统计，瘟疫期间，欧洲各国发生了至少300多次反犹屠杀，数万名犹太人被害，不计其数的犹太人被驱逐，财产被没收。这场灾难的背景下，还产生了一部世界名著《卜伽丘的十日谈》，讲佛罗伦萨10个男女青年为了逃避瘟疫，躲进一个修道院，每人每天讲一个故事，其中不乏对神职人员和教会的揭露嘲讽。灾难也动摇了在欧洲逾1000年的宗教信仰。当任何祈祷、宗教仪式、神父都挽救不了人们的生命，对上帝的怀疑不知不觉地增长。可以说，瘟疫间接促进了欧洲的文艺复兴和思想解放。第3次大流行发生在1855年，疫情最先在中国云南出现，1894年扩散至整个亚洲，传播到欧洲、美洲、非洲60多个国家，直到20世纪40年代才逐渐消退。据估计，全球死亡人数在1500万以上。
1894年的香港正是在这里，人们找出了鼠疫的罪魁祸首。亚历山大·耶尔森发现了鼠疫杆菌，他把这个菌命名为巴斯德鼠疫菌。后来，人们为了纪念耶尔森，把鼠疫杆菌重新命名为耶尔森菌。1910年冬，鼠疫从俄国传到中国东北，并向关内蔓延。医学家伍连德临危受命，来到哈尔滨主持抗疫。他首次把鼠疫确定为肺鼠疫，明确了与腺鼠疫在症状和传播途径上的区别，并采取相应的隔离防控措施。由于他杰出的工作，疫情很快得到控制，6个月后平息，最终死亡人数约6万。瘟疫产生最深刻影响的地方是美洲。15世纪以前，美洲原住民和其他大陆的人类，大部分动物及传染病基本隔绝。欧洲人到来之前，美洲人已经建立了高度发展的古代文明，但是玛雅文化、阿兹特克和印加帝国在今天只剩下少量遗迹。一个令人困惑的话题是，一小群西班牙士兵如何迅速彻底地征服了庞大的阿兹特克帝国。当然，欧洲人的武器比美洲人先进得多，但是阿兹特克人在战士数量、对环境的熟悉和获得物资方面具有绝对优势。那么，为什么阿兹特克人迅速崩溃？印第安人为什么短短时间内人口迅速减少？尽管有许多其他因素，历史学家相信，欧洲人入侵时带来的传染病，特别是天花，在摧毁美洲原住民的过程中起了极其重要的作用。天花在欧亚大陆是一种古老的传染病，长期以来，欧洲人已经有了某种程度的免疫，也知道采取隔离手段，感染者的死亡率仍在30%以上。而15世纪的美洲人对天花病毒完全没有免疫力，一人感染，往往整个部落倒下。历史学家估计，天花在美洲原住民中的死亡率可能高达80%-90%。美洲人的大规模死亡使欧洲入侵者无法得到大量的廉价劳动力，于是产生了罪恶的奴隶贸易。可以说，欧洲人和瘟疫一起，永久改变了美洲的人口结构。霍乱和鼠疫一样，都是令人色变的甲类传染病。世界各地都曾有霍乱流行的记录。最著名的霍乱是19世纪的世界大流行。霍乱在1817年发源于恒河下游的印度孟加拉地区，很快蔓延到整个亚洲和非洲。1826年到37年间蔓延到欧洲和美洲。这是霍乱第一次世界规模的大爆发，和工业革命带来的交通便利、殖民经济带来的世界贸易增加有密切关系。此后直到今天，共发生了7次霍乱大流行，前6次都起源于印度。1961年的霍乱起于印尼，主要在第三世界国家传播。最严重的是1852年开始的那一次，正是这次霍乱催生了现代公共卫生学。瘟疫爆发前，欧洲大城市的卫生环境普遍相当糟糕。霍乱爆发后，疾病沿着下水道传播，贫民窟的受害状况尤其严重。1854年，伦敦再次爆发霍乱，医生约翰·斯诺将爆发的案例和污染水源联系起来。斯诺把霍乱病例和地理信息相连接，用可靠的统计数据判断出宽街水泵是当地的污染源。他的方法后来成为流行病学研究的发端。斯诺医生的研究促使政府完善污水处理，推进公共卫生建设，有效阻止了霍乱的传播。20世纪初一次世界范围的瘟疫是西班牙流感，这是个让今天的西班牙人仍然耿耿于怀的名称。正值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各国都有新闻管制，没有及时报道疫情，而西班牙是中立国，最早关于这次流行病的公开报道都来自西班牙，西班牙流感因此得名。实际上，疫情开始于1918年3月的芝加哥，随着美军出征而横跨大西洋，5月在欧洲流行开来。第二波开始于18年秋季，很快在全球爆发，比第一次更严重。第三波流行于19年春季到秋季，据估计，全球有6亿人感染，造成4到5千万人死亡，远超过第一次世界大战中的死亡人数。由于抗生素和疫苗的出现，20世纪的人类一度以为瘟疫很快会成为历史。40年前，世界卫生组织宣告了对天花的胜利。然而，医学在进步，微生物也在进化，人类不断拓展着活动空间，也改变着其他生物的生存环境。某个物种、某次突变，也许就会在人类没想到的时候引发一场新的瘟疫。
21世纪以来的 SARS、猪流感、新冠都提醒着我们，